夫人要是难受，赶快回房休息吧。等肉睡着了再说吧。夫君，锦儿今天能来这里实在是太开心了。我不仅吃了羊肉串，我还喝够了酒，还给福利上下买了好多好多的礼物，都是夫君的功劳。我要奖励夫君。哦，那锦儿要奖励夫君什么呀？ 姐儿能嫁给夫君，实在是太幸福了。既然能嫁给我，也是我此生遇到最好的事。肉肉能和素素在一起，也是最幸福的事。是啊，你跟我在一起就不幸福吗？嗯，幸福幸福。可是将军老想杀肉肉，肉肉害怕。没事啊，肉肉别怕，有我在。 将军儿再杀你，我就奖励他，将军儿他完了就好。哎，还是难受。早知道我就不喝这么多酒，现在胃里就跟烧似的。看来以后要给夫人下禁酒令了，不仅喝坏了身子，还要发酒疯。夫人还记得刚刚对夫君做了何事啊？ 我是你夫人哎，我就算对你做了什么事，难道你还要追责啊？看来锦儿是不长记性啊，那我就勉为其难，再给你演示一遍。我那是喝多了，我又不是故意的。不是那里，是这里。嗯。不过夫人。 以后切莫一个人在外面喝酒了，我怕别人看到我夫人喝醉了酒，如此可爱模样。那你快点回来。好。 这几人该不会是白天酒馆来寻仇的吧？这几人见树精湛，与白天那些人不是一拨。他们刀刀对准将军，看来是冲你来的。秀远，你先去喂马，收拾东西，天一亮我们便离开此处。 叫其他人马过来。哥哥为何要袭击他们？塔柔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一直在跟踪我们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此事不用你管。他们是我们的朋友，哥哥怎可以如此行事？你若敢插手此事，我定不会饶你。
将军，没有找到，此地不宜久留，立刻出发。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带他们走。夫君，夫君岂会怕这几个人？别担心我，快走。那你自己要小心啊！哼。为何紧追不放？不知你今日为何要如此，但你要继续这样，我只好不客气了。去了，应该是往那边。在这儿别动。现在怎么办呀？这里是阴族地域，我们不便大肆行动。我需要你去帮我找一个人。嗯。堂主，后面如何安排？我们不能再露面了。如果让首领知道我们抓来这两个人，定会将我们法办。难道就这样把人放了？不会。他夫人在我手里，他是不会逃跑的。派人看好他们，记住，切勿走漏风声。是。嗯。哥哥，修远流血受伤了，总得包扎一下吧。他流这点血死不了，你赶紧离开此地，给我回去。我可以不管，
但你得告诉我为何要做此事。我和你说过，此事你不用过问。自小父亲教我们待人接物之礼，绝不是如此这般对待朋友的。朋友？你知道他们究竟是什么人吗？他们是一起喝过酒，一起打过架的朋友啊。胡说，他们刻意隐瞒身份，从未把我们当朋友。我告诉你，他们就是在战场上斩杀父亲之人。他们是杀害父亲之人。楚明就是楚修明，我们的父亲就是死在他的刀下。大柔，我们家破人亡，沦落至此，全是拜楚修明所赐。这是我们手刃仇人的唯一机会了，我们要让九泉之下的父亲和母亲瞑目啊。